今天不忙啊，把家里清理了一下，找了好多空料铜管，我们来卖一下，看看这是多少钱。看这边铜虽然不多，但是看了也不少啊。这边有很多保温层，这要需要把它去掉，然后再拿到废品站卖，这样就可以直接来称重了。倒出来，这里面都是一段一段的，有粗的，有细的。像这个就很粗，这是以前修那种机组上面用的大空调啊，很粗很硬，这个是挺重的。还有这个也挺粗的啊。还有这种波纹管，像一般的3匹的、5匹的，就是用这种的。在这个接头，我们弯的时候不容易折扁。开始来一个个的清理。像这种白色的保温管啊，时间长了特别容易脆，特别容易散。像这种黑色的还比较好一点的。这个铜管看起来比较新。像有的管子，这保温层粘在上面很紧。这个一般呢都是粗管子，因为有的时候制热，这个粗管子比较烫，所以说粘上去了。细管子制热的时候温度没有那么高，所以很好剥。剥完了大概就这么多，我们装在袋子里面去。全部装好了，它挺重的啊。我们来准备一个秤，给它称一下，看看多重。因为像废品站啊，我也吃过亏的。他那边称有的时候不准确，或者在那边缺斤少两的，特别多啊。大概有16.7公斤。少1公斤要少好几十块钱呢，对吧？好，我们心里有个数就行了，直接拿过去卖掉。不知道现在多少钱1公斤啊？16.8是吧？卖掉了，一共1030块。刚刚称的是16.8公斤。不过他说里面有几个黄铜，还有这个袋子比较重啊，所以说给我算的16公斤。但是我说没有那么重啊，最后给我算的16.4公斤。现在价格是63一公斤，等于说是1033。最后他又少了我几块钱，给了我1030块，少几块钱我也不说了，对吧？好，搞定。你们觉得怎么样？现在铜价也掉了一点啊，不然的话更高。好像最高的时候好像卖到77一公斤，好，也小赚一笔。